最热门的新闻，最深入的探讨，焦点探索。这是中央广播电台日前公布的一份贸易调查报告显示，2015年两岸综合贸易竞争力呈现一升一降的现象，其中台湾排名连两年下滑的原因何在？另外，面对中国大陆经济成长率增速放缓和全球经贸形势变化，台湾在对外贸易和厂商经营方面该如何因应呢？相关议题我们今天节目中访问到调查报告计划的主持人中原大学教授吕宏德吕教授，我们深入评析。吕教授您好。主持人好，各位听众大家好。吕教授，2015全球重要及新兴市场贸易环境与发展前沿调查报告指出，今年台湾的综合贸易竞争力较去年退步两名，而且是连续两年下滑，您帮我分析一下主要原因何在呢？由台北市进出口工会啊进行全球重要的新兴市场投资环境跟所谓的发展潜力的报告，这本报告执行到2015年已经是第七年的第七本的报告。那历年来我们都对全球最重要的新兴市场跟重要市场进行这些所谓的发展潜力的排名。那今年台湾在整个54个贸易经济体里面，我们的排名是第14名，去年呢是第12名。因为我们今年用的是一例五度的衡量的模式，包括贸易风险度啦、贸易趋势度、贸易困难度，还有国家竞争力，还有贸易趋势度这样的一个衡量指标。那台湾下滑的主要原因啊，归咎于我们分析的理由里面呢，第一个主要就是两岸服务贸易到现在都没有签订，所以这个是对台湾竞争力削弱主要的原因啊。因为当两岸没有办法签订服务贸的时候，第二个原因就成了其他国家签订 FTA 自由贸易协定啊，这个进程都受到了阻碍，所以它威胁了我们国家的生存力。因为你看韩国，跟其他的国家签订了很多的 FTA， 所以覆盖面达到36%，台湾只有9.7%的覆盖率而已，就是免税的覆盖率，所以这个都是威胁到我们的生存。第三个原因就是台湾的产业结构单一，降低了台湾外销的这个所谓的获利率。过去我们都强调台湾的产业结构主要都是 OEM 为主，而且是以 ICT 产业、电子电机的产业为重心。但现在啊，全世界都朝向这个所谓的互联网的经济的时代，所以消费者的行为已经做了一个很大的改变。所以我们时常讲一句话说，颠覆的世界你准备好了吗？所以如果我们没有准备好的时候，我们会被一个新的浪潮把我们取代掉了。第四个原因就是过去台商的布局啊都着重在中国大陆，所以可能太单一倾斜。那随着中国大陆去年到现今年整个中国大陆进入了新常态，经济的下滑啊，台商规避这种所谓的风险的能力啊，可能在短期之内没有办法高度的所谓的提升，这是造成了排名下滑的第四个原因。如果我们第五个原因来就其第五个，就是我们现在台湾的整个产业结构其附加值比例啊都太低了，所以会冲击到我们整个制造业的增值率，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概念。再过来最后一个啊，我们如果把它归纳的时候，是因为台湾其实虽然强调国际化，我们其实说穿了，我们是国贸化不是国际化，我们只是过去都是做国际贸易，贸易只是一个就是供给跟需求之间的一个所谓的中介。但是国际化的概念你就要考虑到比如说国际化的布局、经营的能力、跨文化的这些所谓的融合，所以早期我们一直认为我们是台湾非常国际化的，其实到现在我们发现我们其实是国贸化不是国际化，这是我归纳的一些理由。是教授您刚帮我分析六点，我们现在看其中的一个，您讲到说像是中国大陆经济成长率增速放缓了，我们台商布局没有提早应，那您认为在这个部分的话我们应该来如何加以应应跟努力呢？对，因为中国大陆其实它现在就像最近他们所公布出来的报告啊，将来在2016年到2020年这个我们称之为叫做“十三五”期间啊，其实它经济的成长率已经定在7%这样的一个水准，跟过去中国大陆一直在强调保八的这个环境是不一样的。中国大陆这5年来，其实他们的工资翻涨了1倍，所以所有过去我们台商进入中国大陆的一个动机，第一个动机就是低廉的劳动力，第二个低廉的原物料。
再加上当地的这些政府政策优惠措施，以及所谓当地官员的积极招商的策略，再加上中国大陆广大的市场这些因素，但随着中国大陆内部的企业崛起，加上中国大陆现在的反贪腐，政府的官员做事偏于这个谨慎跟这个所谓的平稳，所以这些因素都在在的都不利于台商像过去一样大举的在中国大陆的布局跟投资。所以如果我们说台商面对这一波的中国大陆整个情境的大改变的时候，台商应该是往一高阶的附加值的部分呢来发展，第二个就是应该去强调中国大陆现在一直在强调的叫做移动互联网，因为移动互联网它是我们未来全球大家知道的一个发展方向，包括前国发会的主委管中闵都讲了，台湾的网购台湾的电商比中国大陆还落后10年，我们听了很非常害怕，因为过去我们强调我们台湾是 ITC 产业资讯产业的最重要的全世界的王国，但曾几何时因为我们关键在效率的制造而忽略了软体的创新，还有所谓未来平台的建立，平台战略的建立，以及生态系统产业生态系统的建构，所以这些我们没有的时候呢，我们只能够依附在别人的这个所谓的鼻息，最后的结果啊，我们就是附加值变少，这影响到台湾的出口的竞争力。是，至于在台湾本身产业结构调整方面的话，教授您有什么的建议呢？我个人觉得啊，因为不管从过去学术理论上提到的这个微笑曲线，我们时常讲说一流企业是定标准定产业的标准，二流企业是掌智慧，就是掌握知识产产权掌握智慧产权，三流企业专创新专门在做创新的价值，四流企业建立品牌立品牌，五流企业建通路，过去我们时常讲，可是台湾过去的产业结构里面呢，已经落到了比如说第六流的叫做做物流，第七流的是做制造，第八流的是做组装，这样的一个所谓的产业结构了。所以在面对全球大量的在产业结构我们叫做洗牌或颠覆的过程，其实台商应该最重要的，尤其政府应该提出一个比较有利的我们叫产业发展的政策啊。那这个政策应该鼓励我们的一，鼓励我们的企业啊，应该朝三创的概念，培养下一代的这个所谓的年轻人更有创新创意跟创业，这个就是我们现在一直在标榜的三创啊。那中国大陆最近国务院的总理也提出了这个创客的思维为创新的理念，我相信以政府的力量，你看中国大陆虽然国民所得是7500，我们已经到22000了，可是人家在那个7500的时候就已经提出这样的一个概念，就要创客还有为创新，但我们现在还是在强调我们的产业的这种所谓的代工啊出口啊这些所谓的概念，所以不能够沾沾自喜于我们的贸易的那个数据，其实应该最重要的是看看新兴产业的占我们这个产业结构的增加的比例是不是有跟着时代的脉搏在做改变，所以第一个产业结构必须要调整，第二个我们应该拉回到我们的台湾人民对台湾的一个信心，现在很多的台湾高阶人力啊都被中国大陆还有外资啊在国外尤其东南亚崛起，中国大陆崛起以后很多台商优秀的人才台湾优秀的人才都被挖角，所以究其原因就是我们的薪资结构太低了。最近很多的朋友都谈到在中国大陆北上广深这几个城市，他们的这些白领讲了一句话，他说如果5年我的薪水没有翻一倍我就会离开这家公司了，表示这个公司没有发展潜力，可是这些人来到台湾以后讲了一句话，你们10年薪资上涨不到10%太可怜了，我们听完了以后内心有一阵子悲凉啊，这个是必须要改变的，就是说政府你一定要了解说怎么把这个所谓的人才留在台湾，那当然第一个高薪，第二个就是我们必须要有对等的附加值，就是只要是有能人的时候要拉开那个所谓的差异，让这个所谓有能力的人获得到比较社会的肯定跟报酬，这是必然的，如果我们大家都是齐头式的平庸，这个社会就惨了，这个社会就没有办法去创造一个带动大家努力的那个原动力了啊！所以我们说应该第二个我的建议是把台湾的人才啊要留在台湾啊，所以我们应该把贤人跟智者啊都留在台湾为台湾这个环境去打拼，那怎么样创造一个这个留住人才的一个所谓的环境跟流入的平台，这个是政府应该去思索的一个重点。第三个的概念就是
就是台湾过去早期认为我们国际化非常的强，但现在想一想，其实我们都只是一个国贸化啦，或是语言化的国际化，而不是真正企业的这种全球的布局，企业的这种所谓的思考。就像李嘉诚虽然在香港，但他所有的投资都是属于全球性的布局的概念，所以这个就值得我们深思。我们过去认为把产品销售出去就是我做了国际化，其实这是非常不对的思维啊，所以我们应该重新去塑造一个国际化的布局的引领，所以政府应该有一个步骤辅导我们的厂商如何做好这些，站在策略的角度、战略的角度，而不是只是一个贸易的角度或出口的角度在看一个所谓国际化的布局。所以这个国际化布局，还有教授提到说留住人才，那教授最后请教您呢，那我们台湾在培育这个人才，面对全球化还有这个国际化的这种贸易的部分的话，您有什么样的建议呢？我觉得最重要的概念里面的哈，所以国际化的人才，其实我们像台湾的外贸协会有一个就是国际人才培训中心，我们简称叫 ITI 啊，其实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机构，就是把我们原来的人才啊，在大学里面读完的这些专业的知识，到那里的时候封闭的进行了两年的这些语文跟当地环境跟文化融合的这些所谓的培训跟教育，这样的时候它其实是一个值钱的一个培训啊，所以你看现在台湾只要那里出来的人才大概都是有好几个工作在等着你，所以我个人的想法就是说，我们现在虽然大学过剩了，但我们应该把这些大学慢慢的转变为所谓的以实务导向比较解决企业的导向的概念里面来做这些所谓的人才的培育。第二个，我们应该强调我们的人才啊，必须要训养用要结合，就是换言之他在读大学的时候啊，我们的企业就能够去认养，这样的时候他认养完以后，这些学生就能够帮这些企业将来在国际市场拓展的过程里面啊，有一个比较大的帮助。否则我们最怕的就是学以致用脱钩，知行合一脱钩，所以这样的话我们训练出来的人纵使挂着一个非常高的大学的学生、硕士的学生，可是其实他们没有实际还有没有这种所谓的实务的运作的经验，如果我们能够事先提前让他在读大学的时候就能够了解到企业的运作，这样的时候他知道为何而学，为何而去要这些所谓的学术上的知识，这样的时候对这些企业的发展、对学生的将来，其实我们都是事先做好一个布局，凡事提早十年想，提前五年做，这是我们做一个管理者应该有的这种思维，否则到最后我们现在的问题都是解决问题导向，遇到问题再来思考问题的导向，这个都太晚了。所以我们还是呼吁我们的政府绝对一定要有高度的前瞻能力、预应能力，这样的话才能够引领我们的产业还有我们的教育、我们的下一代看到希望。而我们很担心如果我们的小孩子看不到希望的时候，再隔二十年、再隔十年，台湾的产业结构是非常非常辛苦的。所以面对全球经贸环境变化，我们要做好战略布局。好，我们今天节目中呢，非常高兴访问到中原大学企管系教授吕宏德吕教授，针对相关议题，我们做详细的分析说明。非常谢谢吕教授今天访问，谢谢您。好，谢谢主任，谢谢各位听众，谢谢。